只是开胃菜，第一名丑成这样，竟然是战场 MVP。说到飞机，你脑海里是不是马上浮现流线机身、优雅机翼、呼啸而过的那种？但今天说的这10架，让工程师都不好意思承认是亲生的。从鼻子圆、肚子鼓，整个机身胖到不合理的古比鱼运输机，到又短又胖，机头就是一个大洞，让人怀疑这也能飞的 XF85 哥布林，甚至还有商务机机头硬生生塞个巨大肿块，将鼻子肿到变形，比例被毁到惨不忍睹的费尔康预警机，这些不是玩笑，不是模型，每一架都是实打实在天空留下过丑照的存在。本期就跟着环球之最一起看看全球最丑的10架飞机，一个比一个刷新审美下限。期待您的订阅和按赞。第10名 V173 飞行煎饼。如果说其他飞机是设计师在绘制优雅的飞鸟，那么 V173 就是设计师在早餐时盯着煎锅突发奇想，然后决定将锅里的黄油煎饼直接扔上天的产物。它丑得如此纯粹，如此坦荡，以至于超越了航空器的范畴，更像一个在地上滚错了方向误入天空的巨型飞盘，或者被上帝压路机碾过的甲虫。 V173 出生于1940年代，美国为了短距起降实验而设计了这架奇葩飞机。它不是为战斗而生，而是为了测试未来舰载机的可操作性。为了让飞机既能飞又能起降短跑，设计师把机身压扁，机翼加宽，形成一个几乎没有尖头的圆盘状，外观看上去仿佛把传统飞机的尖机头和长机翼统统抹掉，剩下一个胖乎乎、毫无空气动力美感的怪物。机头和机身融为一体，驾驶舱小得可怜，就像在煎饼上放了一个小小的飞行员塑像。飞行员坐进去几乎像是在盘子里蹲着，周围是几乎与他肩膀一样宽的机舱空间，机翼短而厚，尾翼也小得像贴上去的装饰，怎么看都不像能翱翔蓝天的战斗机，倒像是在做科学实验的飞行玩具。尽管长得奇怪， V173 的飞行性能却意外稳定，它能在低速下保持平稳，非常适合短距离起降，甚至能像直升机一样慢慢漂浮在空中。这架飞机最大的魅力在于外形的荒诞和功能的实用之间形成的巨大反差。它看上去笨拙滑稽，却真正完成了设计任务。每当人们看到 V173 的照片，都会忍不住笑出声。一块飞在天上的煎饼，竟然还能载着人稳稳飞行。V173 最终成为航空实验历史上的传奇。它像一个出自天才疯人院的毕业设计，勇敢地挑战了所有常规，并成功证明了原型也能飞，但顺便也证明了原型飞起来真的很像闹着玩。第9名，道尼尔 Do335 剑士。想象一下，一个德国工程师对着图纸沉思，怎么让飞机更快？他的同事说加发动机，他点了点头，然后把第2台发动机直接怼在了第1台的屁股后面，用一根超长的传动轴硬生生连了起来。于是 D335 诞生了，它的机身被拉长到不成比例，驾驶舱孤悬在前，飞行员身后是漫长的空无一物的金属蒙皮，仿佛驾驶的不是战斗机，而是一节会飞的火车车厢。而那个突兀的长在机身尾部带着巨大垂尾的推进式螺旋桨，则让整架飞机看起来像一件未完成的拼装模型，似乎有人把2架不同飞机的零件粗暴地焊接在了一起。为了伺候这个独特的尾巴，它不得不装上异常高大的前起落架和一根可收放的尾鞘，在地面时总保持着一种昂首向天的怪异姿态，如同一条搁浅的金属巨鱼。更搞笑的是它对飞行员的考验，由于尾部那台贪婪的螺旋桨存在，常规跳伞等于自杀。逃生时，飞行员必须启动一套复杂的程序，先炸掉整个尾部和螺旋桨，然后才能弹射，这使他赢得了史上最需要飞行员勇气的飞机的称号。不仅要在空中战胜敌人，必要时还得先亲手处决自己的座机。尽管如此， D335 的性能依旧惊人，短距离加速迅猛，最高速度可达765千米每小时，是当时最快的活塞动力战斗机。强大的爬升能力和双推进系统使它在理论上能轻松突破敌机拦截。不过 Do335 产量极少，整个2战期间只制造了不到40架，几乎没有改变战争局势。但它的奇葩造型和强大性能让它成为航空史上的传奇，也让人永远记住这条空中香肠曾在2战末期短暂的震撼蓝天。第8名，古比鱼运输机。这个鼻圆的像气球，机身鼓得像怀孕几10个月，外形酷似史前鱼类古比鱼，
它就是航空史上最传奇的怪形运输机之一 Super Guppy 古比鱼运输机。它诞生于1960年代的美国，那时 NASA 正在准备阿波罗登月计划，需要运输巨大的火箭部件，但普通飞机根本装不下，于是工程师设计了这架胖乎乎的运输机，用来搬运那些体积庞大的货物。工程师在原有飞机基础上改造，把机身加高加宽，形成巨大的货舱，机头还能整片掀开，像鱼嘴一样把货舱完全露出来。古比鱼最大的特点就是机腹鼓起，内部空间惊人，它可以装下火箭段、卫星组件，甚至整只试验机身。这种设计让它在运输大型物件时几乎无可替代。看到它缓缓滑行在跑道上，就像一条空中古比鱼在游动，笨重但稳健。飞行时，它的速度不快，声音也特别大。胖胖的机身推动空气的方式让它显得笨拙，但对任务没有影响。它曾经跨越美国，运送阿波罗火箭部件，也被空客用于搬运飞机机翼和大型结构件。每次完成任务，它都证明了自己的独特价值。古比鱼还曾经历多次升级，最著名的是 Super Guppy Turbine 版本，采用涡轮螺旋桨发动机，飞行效率更高，能承载更重的货物。尽管外形依然奇特，但性能显著改善，让它继续在大型航空运输领域发挥作用。它让人忍不住笑，也让人佩服设计者的巧思，用看似笨拙的外形解决最复杂的运输问题。第7名，英国胜利者轰炸机。在冷战航空史里，英国人干过不少离谱又浪漫的事情，而胜利者轰炸机就是那种你初看会觉得它很优雅，再看就会忍不住开始吐槽的矛盾综合体。这架飞机的起降姿态简直是一场惊险表演。由于机翼后掠角过大，飞行员降落时必须昂着机头，以近乎失速的速度坐向跑道。从地面看去，活像一只高傲的天鹅，被迫学习鸭子走路。更离谱的是，它的座舱玻璃为了流线型设计的极度倾斜，下雨时雨刷都够不着顶端，飞行员还得靠防水涂层对付，这大概就是优雅的代价吧。而当它的4台发动机同时嘶吼时，任何关于优雅的幻想都会瞬间破灭。那种穿透耳膜的尖锐笑叫，让地勤人员发明了胜利者式沟通法，全靠手势和眼神。传说飞行时舱内警报响的飞行员都听不见，只能靠仪表盘上的红灯判断是不是该跳伞了。为什么英国要这么设计？很简单，在1950年代，要想飞得高、飞得快，还能扛核弹，就必须压低阻力，提升声阻比。而这种尾翼能在高速下保持稳定，它的巨大弹舱足够塞进各种核武器，续航远，爬升快，是英国和威慑3剑客的第一把剑。但它也不是没有问题，这种机翼设计让它在低空表现差得离谱，起降速度高得吓人，飞行员都说它像抱着一台风扇在滑翔。英国后来把它改成空中加油机，凭稳定性和载油量反而发挥出第二春，也算是用绅士的方式继续为国家卖命。它或许不是最强大的轰炸机，但绝对是最令人过目难忘的那一个。第6名，麦克唐纳 XF-85 哥布林。如果别的飞机丑，可能只是设计师审美跑偏，但 XF-85 高本的丑是那种从设计任务书里就注定的绝望的丑。它根本不能算是一架飞机，更像是一颗喷气发动机被强行装上翅膀和尾翼，或者是一颗怒气冲冲、长了小耳朵的飞行土豆。让我们细数它的丑点：体型与比例彻底崩坏，全长仅 4.5 米，比很多家用轿车还短，整个机身圆滚滚、胖乎乎，几乎就是发动机的外壳。为了塞进 B-36母机的弹舱，它采用极端紧凑设计，完全失去了任何流线型美感。机头就是一个巨大的圆形进气道，活像惊愕或愤怒的 O 型大嘴。飞行员座舱顶在嘴的上方，好像这条飞行土豆刚吞下一个人，只露出半个头盔。每次看到照片，都让人忍不住想，你确定这是战斗机吗？翅膀像可怜的贴装饰，机翼小得可怜，为了塞进母机还能向上折叠。展开后，它那对不成比例的三角翼贴在圆滚滚的机身上，丝毫没有展翅的威严，反而让人担心它到底能不能飞。尾翼同样小得像贴上去的补丁，完全是功能优先，审美全无。功能决定的地狱级丑陋。它的核心任务是寄生战斗机，像电影里的异形一样，从母鸡肚子里出生。任务完成后再用钓竿爬回母机，整个设计重点都在让它能挂、能勾、能被回收，而不是好看。于是工程师把所有力气都花在功能上，彻底牺牲了美感。它飞在空中，仿佛一个迷路了、急着找妈妈的胖小子。第5名，布洛姆福斯 BV141。
在航空工程领域，对称布局几乎是不可动摇的基本原则。然而，布洛姆福斯公司的 BV-141侦察机却打破了这一常规，成为航空史上最大胆的不对称设计事件之一。它不像被设计出来的，更像是某张严谨的设计图在完成的最后一刻突然决定只完成左边的一半，而右边则随意用机翼、发动机和尾翼的组合敷衍了事。然而，这种布局并非工程事故，而是起源于德国空军的迫切需求。为了给侦察员提供360度无死角的完美视野，同时维持飞行稳定，总设计师理查德·福格特博士提出了一个激进的方案，将成员舱包括飞行员、观察员和机枪手完全独立于机身之外，置于机翼右侧，形成一个全玻璃的流线型吊舱，而左侧则配置发动机、单台尾梁和垂尾。从工程学角度看， BV-141的挑战在于如何平衡这种显著的不对称气动布局。福格特博士通过精确计算，将左侧较重的发动机短舱与右侧较轻但体积庞大的成员舱进行力矩匹配，同时采用特定的机翼扭转和气动补偿设计，使飞机在实际飞行中表现出乎意料的稳定性和操纵性。试飞报告证实，其飞行品质良好，飞行员甚至感觉不到明显的偏航趋势。尽管 BV-141的性能完全达到了设计要求，原型机在测试中也表现合格，但它最终没能大规模量产。BV-141没能量产，并非设计问题，而是因为其非常规外形不被空军高层接受，加上专用发动机紧缺，资源优先给了更传统机型。回头看 BV-141的意义远不止那几架原型机，它是一架外形奇怪但完全实用的飞机，所有设计都是为了让它完成任务而服务的。虽然外观超前，操作奇怪，但工程师的每个设计都是有道理的，它并不是失败，只是出现的比时代早了一步。第4名，以色列费尔康预警机。第一次看到以色列费尔康预警机的人，通常都会愣一下，不是因为它威武，而是因为它那硕大无比的鼻子。原本优雅细长的湾流商务机机头，被以色列工程师硬塞上一个巨大雷达罩，尺寸大到让整架飞机看起来像是戴着一个不合脸型的白色面具。它的大鼻子不仅大，而且形状怪得让人难忘，又圆又鼓，像一只精力过剩的海豚撞了个大包。那么为什么要装这么夸张的鼻子？因为里面塞满了 ELW2085 有源相控阵雷达。为了让预警机能做到360度全向监视，以色列把雷达模块分3处放，机头一块大盘，两侧各一个长长的脸颊整流罩。于是一架原本走商务风的 Gulfstream 高端私人飞机瞬间变成了空中大逼怪。丑是丑，但它可强得离谱。ITAM 的探测距离超过数百公里，能同时追踪数百个目标，对低空穿山谷躲雷达的小型飞机特别敏感。以色列在复杂空域作战就是靠它提前发现威胁，引导战机，协调整个防空体系。换句话说，这架大鼻子负责整个国家的预警神经。虽然全世界的预警机有很多种，但这种商务机和巨型鼻子的组合，说实话，只有以色列敢做，也只有以色列能用的风生水起。有人吐槽它丑，但军方从来没有在意过，因为他们要的是性能，而不是走 T 台。第3名 Boeing X-32。21世纪初，美国军方想找一家公司设计一架全能战机，但要求非常过分，要能像普通飞机一样在跑道起降，要能勾住航母的拦阻索，还要能像直升机一样为海军陆战队垂直起降。波音公司的工程师们接了这个超级难题，他们想，怎么才能最简单、最可靠地做到垂直起降呢？答案简单粗暴，给飞机装一张巨大无比的下巴进气口。这样一来，无论飞机是什么姿势，发动机都能吃饱空气。结果这架飞机一露面，所有人都惊呆了，它长得太特别了。正面看，那个标志性的大嘴巴进气口，让它活像一只飞行中的吸尘器。飞行员们也没少吐槽。军队中流传最广的一个笑话是，这玩意儿飞过来的时候，你首先看到的是它那张大嘴，而不是导弹。很多人觉得它毫无杀气，甚至有点滑稽，完全颠覆了战斗机凶狠凌厉的传统形象。一些观察家私下调侃说，它的外形过于诚实，把所有的工程难题都直接写在了脸上。但波音的设计师们是有理由的，他们认为实用比好看重要。这张大嘴在垂直起降时效率极高，结构也相对简单可靠。他们追求的是用最统一、改动最小的方案，搞定空军、海军和陆战队的所有需求。然而，最终的竞争结果我们都知道了，X-35赢了。军方评估后认为
X-32那张大嘴在航母甲板上更容易吸入废气和其他杂物，而 X-35的升力风扇方案虽然风险更高，但整体布局更接近理想中的全能战机，所以 X-32的故事是一个实用型直男输给全能型帅哥的故事。他用自己的丑证明了，在顶尖军工竞争中，光是能用和可靠还不够，在满足所有极端要求的同时，还得看起来像下一代王者的样子。第2名 VVA-14。要说苏联冷战时期最超前又超怪的飞机， VVA-14 绝对能排进前3。它既像飞机，又像飞艇，还像水上船只，活脱脱一个装了翅膀的充气沙发。但别被造型骗了，这架奇葩的家伙本来肩负着苏联海军最野心勃勃的任务，在海面上狂奔，去猎杀美国的波塞冬核潜艇。 VVA-14 的诞生离不开一个传奇人物，苏联设计师罗伯特·巴尔蒂尼。因为其跨学科能力太强，他的设计常被戏称像科幻电影里偷来的，而 VVA-14 正是他的巅峰之作。一架能垂直起飞，能像船一样在海面滑行，还能像飞机一样高速巡航，甚至还能贴着海面用地效方式飞行的多用途反潜机。 VVA-14 最令人过目不忘的是那副极其夸张，仿佛踩着高跷的起落架，机身被数根粗壮的支架高高撑起，下方悬挂着巨大的浮筒，整体看起来不像飞机，反倒像一只被巨型蜘蛛腿架离地面的机械水怪。这种怪异姿态的背后，是其作为地效飞行器与水上飞机的双重身份。它需要足够的高度，让机身脱离水面，以利用地面效应进行贴海高速飞行，而其机身本体更是一个充满矛盾的综合体。短粗的机身上插着2台用于巡航的涡扇发动机，而在机背上竟像叠罗汉一样又竖着安装了12台用于起飞加速的升力发动机，这使得它的背部看起来像布满了火箭助推器的航天器，凌乱而充满力量感。它的设计目标是利用升力发动机短暂垂直提升，然后切换到巡航发动机，以地效飞行模式悄无声息的高速掠过广阔海域，猎杀美国的核潜艇。然而这个宏伟的计划最终停留在了科幻阶段，其复杂的升力发动机系统从未完善，预想中的巨型浮筒也未能完工，导致它始终不具备真正的水上起降能力。最终这架耗资巨大的原型机只能作为一个笨重的地面效应验证平台进行有限的测试。第1名 I-10雷电。聊到丑的经典的飞机， I-10雷电攻击机绝对是个无法绕过的传奇。如果说大多数战机追求的是空中芭蕾般的优雅，那 I-10生来就是为了干力气活的。它像一台长了翅膀会飞的重型坦克，浑身上下都写满了实用主义4个大字。它的外观第一眼就让人过目不忘，巨大的平直机翼像晾衣杆一样横插在机身上，2台发动机如同2个大箱子吊在屁股后面，扁平的机头驾驶舱周围裹着一圈厚重的钛合金装甲，被飞行员亲昵地称为钛合金浴缸。整架飞机线条方正，棱角分明，没有一丝多余的流线型修饰。它不像去打仗的，倒像刚从哪个工厂流水线上下来的重型工程机械，充满了粗犷的工业丑感。但I-10雷电每一个看似奇特的设计，本质上都是为其核心使命近距离支援地面部队而服务的，这使它成为一种功能决定形式的典型。它最醒目的特征是略微左偏的机头，这种设计是为了让那门恐怖的戈8型30毫米气管机炮的炮管轴线与飞机重心对齐。这门炮开火时声如电锯，后坐力惊人，是专门用来摧毁坦克的利器。为了容纳这门炮庞大的供弹系统，连主起落架轮舱都进行了不对称的布局。它的2台发动机被高高安装在机身尾部，这样布置既能减少低空飞行时吸入地面异物的风险，又能在一台发动机受损时让另一台尽量远离火源，从而拥有极强的战场生存能力。此外，整架飞机都贯彻了简单坚固、易于维护的原则，其结构允许在野战条件下快速维修，许多部件可以左右互换。这种不求精致，但求皮实的设计理念，使得I-10成为地勤人员眼中可靠耐用的典范，也让它成为了前线部队最信赖的空中守护者。这10架全球最丑飞机，你觉得哪一个最不忍直视？留言告诉我，记得订阅、按赞、分享。